澳大利亚政府官员公开鼓吹中国威胁论，对华无端指责攻击，这充分暴露了其冷战思维和意识形态偏见，也有违当今世界和平、发展与合作的潮流，有损地区和平稳定与澳大利亚的自身利益。这些言论是极其危险和不负责任的。当前中澳关系出现困难局面，责任完全在澳方，中方从未损害过澳方主权，反倒是澳大利亚屡屡违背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，挑起紧张，制造对立，唯恐天下不乱。究竟谁受零和博弈思维驱使，谁在搞胁迫，国际社会看得很明白。我们奉劝澳方政客不要渲染中国威胁，将中国树立为假想敌，这只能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